下单了啊，4只啊。还有一个大的啊，还有一个大的哈。我想要钩子，你想要钩子的话，我师傅的朋友，哎，没上车，被拍了，没有了，被截胡了啊，被我薛哥拍去了啊，被薛哥拍去了啊，现在还没有了啊。薛哥后面哥要的话要等了哈，暂时没有了啊。然后2536啊，2536上车了，都拍了，我单号都写好了。就刚才有一单的话，就是2斤多的一个的哈，加上一大一小的，也是的。上车的话，刚才有最少得有3个人要，只能1个人拍去了。风云哥暂时没有了啊，今天没有，明天有。今天要没有的话，明天就有了哈。我也不确定哈，现在5点了，我们还可以打1个小时啊。我们还能打1个小时了啊！好了哈，这几个已经走了哈，这几个风云哥的话，咱再打哈，今天小的也卖完了，就剩1个大的了。现在只剩下1个大的，你们要的话5斤的哈，5斤的一个大鱼，挺老的，挺漂亮的啊，挺老的一只啊。目前的话只剩下这一只了啊，剩下这一只大的了。转眼行，再打哈，再打，我得出来。阿叔啊，我看到草里边拱一个，就搁那夹缝里边，这个草夹缝里边，我看到一个头哈露出来这么长，下去了，再打，看到吗？手还搁那里，我敢打吗？你敢打不？我打。你过来，你要打，你就走那个缝里边能打，但是要打得准才可以。还大嘞。小的没打到，你给他躲在那草里边好下意。他躲在那个草里边哈，噪音太大了哈，你看躲在草里边好下意啊，他有安全感。上货，来，他跑过来了哈，给我逗到了，上货，可喜，走，我来手感了嘞，我还来手感了哈，他正好跑到草这边跑过来了，离草这边的话，大概的话可能不到1米，你看还不小嘞。大吧，好漂亮！哎呦，我的妈妈的，咋这么凶呢哈？咬我脚了！哎呦，这口咬的可血哎！哦呦，我咬我脚，明显的哈，咬的好深。哎呦，坏！我以为咬到我的鞋哈，我试不到肉。好薄的，拿个东西咬一下子吧。还得叫他咬我脚，好。哎
哎呦，你看那劲好大呀！哎呦，啊个险！不行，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哈！关键这钩子哈，它勾着2个爪上面，弄咋弄哈？哎呦！好，搞着一个了啊！